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收看我的频道，我们又见面啦。今天呢，要给大家带来的就是一场战队赛。好，这场战队赛就是我们 Max 王族对面的这怎样读嘞？什么二周夜战队？好，不管了，管他怎么读，好吧，来，这场我也是用孙悟空。因为我方缺少个刺客，请做好准备。所以就只好我做刺客啦。进来买个打野刀，打个蓝。如果上天能给我再来一次的机会，干啥呀？别这样嘛，钟哥。我爱你。好的，这场我们队没有个坦克呢，我方没坦克，难玩，但没关系的，因为有能力盖这场局，顺风局，就来好好发一下。只要网线给力的话，应该都没什么问题吧。黄忠上单，下路有射手跟辅助的搭配，中路一个安琪拉，应该都 OK 吧。哎呀，红被拿了，没关系，发一先。要再去抓个赵云，赵云在对面上单，没关系，可以的。现在去帮助我们的黄忠，钟哥撑住啊！等等我，马上到。如果非要把这份爱加上一个期限，希望钟哥发育的啊，不抢兵变喽！安琪拉因此需要快点上4级啊！飞哥，你要给我单挑吗？来呀！鲁班，你要上船？好，来，一个，谢谢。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放在我面前，要夜逃吗？我没有珍惜。这才感觉不好。当我失去的时候，我才后悔莫及。吓到他了，知道了，这首歌人是烧，一血我们拿了，现在在继续补杀之后，那把剑，我拿包。行啊，好吧。别分我经验啊！没问题，没问题。现在我要补回我的蓝安琪拉。如果非要在这份爱上应该没问题吧？不要。算了，还是。赵云怎么了？要来吗？把这份爱加上一个期限。这个结。这么难的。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放在我面前，我没有珍惜。当我失去的时候，才后悔莫及。应该能带飞吧？蓝应该要原来那个回女孩子来了吧？在我心里面流下了一滴眼泪。张飞，你干啥呀？
失去的时候才后悔莫及。真是啥呀？开始撤退。是不是啥？是不是啥？告诉我，快说。手起放落，世界清净了。那么，有这么到这里吧？真是强啊！还能吗？来吗？好，告一天。1/4炷香之后，那把剑的女主人就会彻底的爱上我。逃掉就可以了。发起进攻。来，这兵线也不能让。原来那个女孩子在我心里面。这个满15，就加15层就可以了。不行了，有点逆风啊。1/4炷香之后，那把剑的女主人就会彻底的爱上我。我没惩戒，打不过。怎么了？来，看见我。干嘛那么认真冲动呢？偷袭了。先撤了。鲁班。如果非要在这份爱上加个期限，10000年。这场我们能赢喽！那我们高兴。好，黄忠啊！就会彻底的爱上。这样我发育不到啊，东哥。冲动呢？一份真诚的爱情放在我面前，我没有珍惜。攻击敌方，鲁班等我失7号。去的时候，才后悔莫及。没蓝啊！不对劲，是哪个蓝？如果非要在这份爱上加个期限，我希望是10000年。完了。发起进攻。非要把这份爱加上一个期限，我希望是。我拿吧。谢喽。原来那个女孩子在我心里面留下了一滴眼应该泪。能对到人。可以的吧？手起放落，再来，轻松搞定赵云啊！难道不？黄忠开大宝守塔。黄忠啊，这样打呢，黄忠。算了，继续这样。来一个吸血吧。原来那个女孩子在我心里面留下了一滴眼泪。好，我的啦。黄忠之物。世界开始清撤退。好多气呀！开心。开始撤退。好，先让你这。
上连决胜。我爱你，发起进攻，手起刀落。哎，我上连决胜啊！进来。这打不见了，不是吧？ 4分之1炷香之后，那把剑的女主看回播啊，我不是拿了个双杀的吗？这把没出来呀、到底是为什么？没有理由的、啊。好，算了，没关系。如果非要在这个爱上加对方就死了。真是骚。让队友发育吧，这场真是带飞局呢。1/4炷香之后，那把剑的女主人将会彻底的爱上我。下一个影片，这一代烧多了，我先绕去抓这可爱的小鲁班。An ally has been 给我 slain. 个再来一次的机会。 Hello， 你好吗？鲁班，对了，2次，恭喜你啦！我爱你。来呀！可怜的小鲁班，直白虎一个人走是好危险的呀。故事告诉了我们，小孩子别一个人走哦。 1万年。我们奶妈奶妈，这啥呢奶妈呢？直接去推塔啦，孩子们。 1/4炷香之后，那把剑的女主人将会彻底的爱上我。没呀、那我的蓝，有2只，哪个蓝也无所谓。那不，蓝我哪啦？张飞，你白费一仗啊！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放在我面前，我没有珍惜。我这伤害可不是等盖的。我失去的时候，才后悔莫及。Hello， 你好啊。你好，要来吗？ 你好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如果非要在这份爱上加个期限，鲁班，你要一个人走路哦。是1万年。来呀！还要来不？还要来不？ 4分之1炷香之后，看到吗？ Enemy has been 我 slain. 刚刚没关系啊。发起进攻，来呀！ Destroy the turret. 这猴哥烧不烧？来，来吧！看到吗？快说，哥很烧！来呀！ Destroy the turret. 开始撤退。看到吗？先去拿对方的蓝，如果非要看把这怎么发育？来一棒！开始撤退。看到吗？集合，进攻暗影主宰。进攻啥主宰呢？不行，我先去清理兵线喽。原来那个女孩子在我心里面留下了一滴眼泪。请求集合。呀，好痛啊！哎，等等哥嘛喂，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我的全场最佳可是 An 很重要的， ally has been 4分之1 slain. 炷香之后，来呀那把剑的女主人可别乱来呀，来呀！来嘛，来呀！哎，这是啥？ Enemy triple kill. 抱歉，不好意思，一下，这手速是啥的啦？你们撑住啊！我可是带你们飞的啊，孩子们！哥的带飞局可不是盖的，开始撤退。可以的话蓝也给我好吗？我带飞你们别这样，别给我嘛！那把剑的女主人将会彻底的爱我拿上我。 buff。这啥嘞？好意思吗？你们这样，
没带我去打呀？来呀！还有个人头啊！真是的，人头这些东西倒是让我拿的呀！来个走位，来一波给他们完蛋！来吗，鲁班？听我2棒给你看一下吗？啊，鲁班，来呀，轻松胜利呀！完了，虎哥的红哥。好啦，本期到此结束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按个赞，以及分享出去。还有，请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哟。好，本期到此结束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